Everybody's got their problems. Everybody says the same things to you. It's just a matter how you solve them and knowing how to change the things you've been through. I feel I've come to realize今天就是 cos 一个光头的主播，辛苦了。近看还好，近看开个美颜，其实有没有显白的颜色？我化了妆就好了，有一点小孩子的感觉。要么我来吧，你来吧，你又在那里画。我会希望你面对着那边，然后我这样子帮你把你的头伸进去。好家伙，就知道你有点东西。宝宝开饭了，你自己提着，你自己提。自己刷白圈，提着点。是第一个叫我化妆的人，第一个让你戴假发的人，我很多人生的第一次。长得这化妆有点奇怪。什么？我出门在外面开始感觉有点羞耻。啊？要到第一颗糖？怎么要到的？不给糖就捣蛋。飞车吹。好漂亮。太垃圾，太多了。小猴子，嗨，行为艺术，为什么裤子？你好了，你别舔我了。别舔我了！哎呀，全是口水，冰冰。嗯，天天怪。嗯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. 好酿的月亮，嗯，被他吃掉了。哎，很好，稍微。变了，跟你。
为什么？它突然从秋天变成了冬天，又变成了秋天。长个小胡子。好认真在看你果果。哇，下头被炫了。